洗脱一体洗衣机，无线免插电，贴身衣物直接放进去，倒入水和洗衣精，盖上上盖，长按启动，选择想要的模式，正反转搓揉清洗更干净，防手洗不伤衣。蓝光照射，无死角深度清洁，运行5分钟，轻松洗掉污渍。漂洗模式，将衣物上泡沫冲洗干净，倒入水，把桶内泡沫冲干净。底部排水管拉出，延长排水管，随心排水。排完水后，装上沥水篮，卡扣对准，避免脱水时左右摇晃。将清洗干净的贴身衣物放入后，装上压衣片，快速脱水，一步到位。抗震吸盘仿生减震，机器运作时牢牢吸附不移位。隐藏式 Type-C 充电口。3L 洗涤大容量洗脱一体无线洗衣机。